谢谢老妹儿。哎呀，你给我等着，往这等等，水。别浪费了，还能吃呢。味道有点变淡了，加点我的无敌辣椒粉。哎呦我的妈！大洋古筝味道真好吃。大家吃饭啊！哟，新买的口红啊！你涂口红嘴怎么还动呢？这是嘟嘟唇口红，涂了就能变嘟嘟唇。行了，别涂了，赶紧吃饭吧。谢谢哥。来，多吃菜，尝这个。你吃了吧？你这涂什么口红啊？你不懂啊，你说饭可以不吃，但口红绝对不能掉。今天菜里没放辣椒，二丫嘴上的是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真是坏人，你竟然把辣椒做成口红！我看你还怎么吃！一天天的净整这些妖文。我辣椒口红。今天赚到什么吃什么。来就来，怕什么？哟，还不错嘛！看我的！不会吧，竟然还有人不喜欢吃香菜！我今天就是饿死，我也不会吃它。真是不懂得品尝美食，不吃拉倒，刚好香菜配我的麻辣牛肉。